始得西山宴遊記，柳宗元。自余為六人，居士州，行聚律。其隙也，則師而行，漫漫而遊。日與其途上高山，入深林，窮回溪，幽泉怪石，無遠不到。到則披草而坐，傾壺而醉，醉則更相枕而臥，臥而夢。意有所極，夢亦同趣，覺而起，起而歸。以為凡是州之山有異態者，皆我有也，而未始知西山之怪特。今年9月28日，因坐法華西亭，望西山，始指異之。遂命僕過湘江，沿冉溪，着樽網，焚茅伐，從山之高而止。攀援而登，積聚而傲，則凡數州之土壤，皆在任席之下。其高下之勢，哈然窪然，若跌若疾，尺寸千里，全速累積，莫得頓忍。形清遼白，外與天際，四望如一。然後知是山之突出，不與敝柳為類。悠悠乎與浩氣俱，而莫得其涯；洋洋乎與造物者遊，而不知其所窮。引霜滿着，頹然就醉，不知日之入。蒼然暮色，自遠而至，至無所見，而猶不欲歸。心形形色，與萬化冥合。然後知吾向之未始遊，由於是乎此，故為之文以志，是歲元和4年也。